爱斯基尔的朋友们大家好、哎、我叫这玩将，是一名伏地魔枪法随缘，只会野人。这个相当刚啊，号称绝地海岛第一钢枪王。后集一分也亮，老规矩。好，后泥七八，一会儿就来人了。哎呀妈呀，来人了，兄弟先别来，我给大伙唱梦醒时分呢。老铁，我给大家唱首歌曲。也很话不多，师傅你自个大主播这玩意儿啊，听过没 ？Hello， 兄弟，兄弟，听没听过这玩意儿啊？大主播的名号 ，Hello， 听没听过？看你这情况，没听说过呀，还敢来回的走动？一般我一报名号就吓得瑟瑟发抖都，啊、嗯，还敢掏枪啊？回。对，搁这成盒啊，成盒倒要选个好位置啊。常常责怪自己当初不应该，常常后悔没有把你留下来。兄弟们，你们好吗？晚上。相明相爱到最后还是要分开，那么徘徊在心门之外，终于要和你相遇在人海。老铁，我给你唱歌呢，唱好听不？命运如此安排，总叫人无奈，这些年过得不好不坏，都是少了一个人的存在。你是我不变的关怀，有多少爱它可以重来。给我唱死了，这会儿嘎嘎给我弄死了。哎呀妈呀，这一边钢枪一边唱歌，这太难了。哎呀妈，哎呀妈，都影响我真实水平啊。又来人了，又跑了。老铁，老铁，我给你唱个有多少爱可以重来呀、啊？喂，兄弟，你们好吗？你们晚上好啊！我给你们唱首歌啊！你们别上楼啊！我给你们唱首歌。我唱首歌。哎呀，上楼干啥呢？我要给你们唱歌。